开基玉皇宫抱着初级社会用地的社会，今年到目前为止，总共关境社会供应650万以上。16号下午，再次关境一台消防灾情的勘灾车，甲橡皮艇，和消防局第6大队安南分队，希望会用借此抛砖引玉。这车啦吼，先啊，我看咱台南市啦吼，其实咱新市区啦吼，甲安南区啦吼。这算上重上紧的，上重上紧，因为咱遮无法度想讲台积电上遐一寡大企业踮咧遐啦。哦，啊，你若大概若，譬如讲若这落雨啦，是大风台的时候，有当时会中水啦。哦，佮一点就是讲，这工厂当时啊，咱迄个伊这工业用的这原物料，当时啊若发生火警啊，伊会较严重煞。啊，主要是这温啊啦吼。你看来大水灾时，你若无即款的，就是讲伊会当蓄水，会当蓄电传动，会当来拖排啊。啊，会当伫迄个细条的即款迄个较歹的路顶管快速来进入迄个参与即个救灾啦吼。所以我是感觉阮天公就是因为即个地方的不足啦吼，所以咱嘛伫遮嘛呼吁啦吼，咱迄个安南区这大宫大庙啦吼，咱会当这个补强，因为即个咱安南区的成长足紧，总共交付600万吼。2020年500， 2021年100，啊，佮加上注意20万吼，啊，佮交付消防车吼，交付救护车吼，交付勘灾车吼，这拢是玉皇宫来自十方的这个金钱交付，但是玉皇宫整合起来做对社会集中吼有帮忙的代志。咱即摆咧提倡以工代金，事实上，对于这个减少纸钱的这个部分能够减少空气的净化空气的部分开基玉皇宫嘛做帮忙的所以呢伫社会公益，感恩道场遮济除了看灾车之外，还有橡皮艇，还有这个附带的拖车，这拖车也要申请牌照的所以说真的是对咱社会讲会做者。关键的仪式由市长黄伟哲代表接受，伫个法师的带领，由市长黄伟哲进行进车的仪式，随后并且进行启动加鸣笛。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